丁，再看一看。昨天晚上好像下雨了。今天早上还是没什么人。呜，阴天，多云吧。哇，看到大海。它这个还有个 bar， 还有个小会议室 conference room， 就是 roof。看来现在没有多少人那种休闲来玩的人住这里，要不然的话这里应该有人坐吧。昨天我从这里走，然后这全是唱歌跳舞的，然后过那个马路还挺难过的，然后过去之后看到那个海黑乎乎的，看不出来什么，因为白天知道这边好像是都是一些礁石嘛，所以也没有想象会特别好，而且在城里面脏一点。现在已经是早上的8点多了，路上还没什么人，不太繁忙，可能今天是星期天的原因吧。这是昨天晚上我们经过就酒店对面的这个广场，小广场，唐人街就在大概那个方向。这个房间昨天我花了很长时间来跟他熟悉，然后慢慢我才睡下去。就以前我也做过背包客，也去过一些更小更差的一些酒店，因为以前没有所谓，就很多地方都住起来都没有关系，能睡觉就可以。但现在不知道，可能就有点挑剔了，或者是多了一些顾虑，就没有那么快的能适应。记得以前每当发现不是很舒服的地方啊，但你只要跟他待的时间长一点，住了一晚，第二天之后好像就很熟悉了，就亲切起来了，没有那种一开始觉得哎呀这不好那不好，哎呀是不是睡不下去啊这种感觉。这两天就住这吧，今晚还有一晚，明天早上起来很快就要去机场。我们现在去下面吃早餐，不知道他那个早餐有啥东西。他这个餐厅的下面有点奇怪啊，就是他在室内很小的空间挖了一做了一个泳池，我不知道有谁会在这种海边都很近的地方去这种地方游泳，感觉挺不舒服的，不知道为什么他这样设计。很复杂的一个结构，你看那个泳池。有一股奇怪的味道，也是隐藏着一些，就不断的利用这些空间来做啊。其实它不是室内的，它是半露天的。餐厅不知道。更新鲜一些，像这个东西是像土豆、洋葱，这个鸡蛋也是这样的做法。这边它的那个店是对外开放的，我才知道。昨天我也是往这边一直在找这个门那个。What about this guy? The same thing. Same thing. The same thing. Why? Eso quiere saber por qué. The same thing. Lo que pasa que la aplicación.They have, la aplicación me cobra un 45% del valor del servicio. 40% of the price that we got. Y lo que me paga son $450, entonces yo tengo que regresar para acá. So I can cancel and then pay you cash. Yeah. The same. Yo cancelo, tú cancelas, no te cobra y yo te llevo. He wants you to pay him like $1,000. $1,200. Yeah. $1,200. Too much. Double. That's double already, right? Yeah. It's caro. Es demasiado. $1,000 lo mínimo. No, I can cancel. I just pay cash to you. No Uber. Yeah. Right? No, but you have to pay him $1,000. But that's too much. I pay you $700.
cash. 700. No, es que muy poco realmente. Y todo le van a pedir. Everyone gonna take you down. El que menos le va a pedir soy yo, que le estoy pidiendo 1,000 pesos realmente. Okay, let me see. Okay. Sure. Yeah. 吃完早餐之后，我才最后确定去离 Santo Domingo 最近的一个海滩，叫做 Boca Chica。 那这个海滩看起来不错，然后也比较近，我就想打 Uber 过去。查了一下大概是600当地的钱，为了保险起见，我就找前台帮我也看一下，他帮我跟司机沟通确定一下我要去的地方，因为怕到时候他没法沟通会搞错嘛。他用他的 app 一查的话才400，还要比我便宜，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这是美国下载的 Uber。 那 anyway 后来我就算了，我说方便的话就用我自己的，也没有多多少，就大概600左右嘛。那车就来了，车来了之后那个司机就说按这个 app 的话我不会去的，太便宜了，他说我至少要收1,000。然后我觉得哎呦怎么要加那么多，加了400，然后又再打了一个过来，结果他要1,200，就更多了。然后后来哎呀觉得好像这边的行情就是这个样子，他就不按 Uber 那个 app 来跟你计费的，所以一定是要收现金，而且要收的更高，不知道是因为我是外国人还是怎么样。后来算的话大概美金才20，这个路程的话有30多分钟，那想想也划算，比起在美国还是更便宜，那我就答应了，就1,200就上车了。No, no. I will take a look and come back. Okay. 到了。这里，跟中国的那种旅游区很像，就是拉客啊什么的，就是怕你错失客人什么的，一来就跟你讲啊，我是哪个位置啊，你待会在这里坐啊，免费啊，就感觉有点压力，就没有那么自由。然后另外的话，这个其实你看沙滩还是蛮漂亮，但是就垃圾很多，一路上垃圾都是没什么人的。而且刚才过来的时候那个司机提醒我，他说你要注意那个就是吃的啊还有这些饮料啊那些价格，他说很有可能他会因为你是外国人就会涨你的价，会给你更贵。那边是码头，水还是不错的，只是感觉还是小了点，我慢慢走一下。然后那边是游艇的码头，那边有个，这边有个小岛红山那个叫做什么红树林的那个小岛，那种我在斯里兰卡去过，就坐船进去过，那样大的 surfing board